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mber， 是一名在校的大学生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好的产品，叫做 Timo Brefeld 一菲多。之前只要我一进到冷气房里，流鼻涕和鼻塞等过敏性鼻炎的问题马上就来了，严重的时候还会一直咳个不停，而且有时候熬夜赶 project， 隔天就会出现呼吸道不适、咳嗽的症状。直到有人推荐我 Timo Brefeld 一菲多，才了解原来这些症状都是因为肺部不够强壮健康而引起的。Timo Brefeld 一菲多能够修复肺部功能，增强肺部健康免疫力，也能改善长期咳嗽、伤风感冒、鼻子敏感、鼻窦炎、支气管炎、呼吸道过敏。我服用了将近半年，现在过敏性鼻炎和咳嗽的问题明显减少了。现在在冷气房上课也不会像以前那样一直擤鼻涕、咳嗽，感觉肺部更加强壮了。Timo Brefeld 一菲多是由冬虫夏草及天然草药配制而成，素食者能安心食用，成分安全天然，2岁以上的小孩就能服用了，在各大电商或中西药行都能买得到。想要增强肺部健康的朋友们，不妨试试这款 Timo Brefeld 一菲多。